那时候认识他的时候，他跟我说他们公司有7、8套的 ERP， 对，你没有听错，是7、8套的 ERP。这个也是，但是太多系统在一起，但是各个都不相连。企业本身要去重新审视自己需要解决的问题，或是你需要的资源是哪些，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工业诊疗室的时间。大家好，我是工厂诚实说的阿成，我是工厂医生卢玉。好，这一集呢，我们要接续上一集。然后第一题，首先讲先问，如果一个业者为了转型啊，他买了很多种系统，你们会怎么帮他们整合呢？我们遇过很多的业主，他从第一套的 ERP， 然后用一用之后呢，觉得不好用，所以呢，他就觉得说，应该是这个品牌不好用，所以呢，他就转过头来去买第二套。但后来他用第二套的时候呢，他也发现，好像之前卡的地方，现在好像也依旧卡，因为他没有理解他买的这个系统、这个软体可以帮他解决什么样子的核心问题，所以我们会帮助他去了解到他想要解决的问题到底是什么，那他选用的产品适不适合他？有时候我们最怕努力错了方向。我这边有2个案例可以跟大家分享，很经典哦。第一个案例是我们在北部的一个客户啊，然后那时候认识他的时候，他跟我说他们公司有7、8套的 ERP， 对，你没有听错，是7、8套的 ERP。我一开始以为想说可能曾经买过7、8套的 ERP， 后来没想到去拜访的时候实在是太经典了。他们是不同的部门使用不同的 ERP。例如说，我们在业务部门使用的是 A 厂牌的 ERP， 然后到了生管采购部门使用的是 B 厂牌的 ERP， 然后仓管又用了 C 厂牌的 ERP， 你知道吗？多可怕！而且它没有关联。比如说，我是采购的那个模组的 ERP， 对不对？我进来我的采购单，但是跟仓管用的那套 ERP 是不关联啊。那仓管人怎么收料？很好玩，就是他的单子转成 Excel， 然后他这边进行再收料，所以在仓管的 ERP 里面是没有那个采购的来源哦。他只做库存，说我有进来了，我出去了，然后就很好玩。那这有一个是叫开采购单的，有一个叫入库的，最后到财务那边呢，他就是2个 Excel， 然后财务自己在做应收应付。后来我们跟他的解法就是，我把每一套都盘点完之后，到底它的优缺点是什么，留下其中一套，然后让其他部门全部 follow 在这一套里面，把在这一套里面用到的产销人发财把它做好，所以8套就留1套。这感觉好像就是后羿在射太阳一样，其实我们根本不需要那么多颗太阳，对，只要留1颗就好了。那本来我一开始以为是说，它可能是集团公司啦，所以一个集团底下有 A 公司一套 ，B 公司一套，不是哦，它是一个公司不同部门用不同的 ERP， 哇，这个去年我们也是搞很久，然后真是头痛。不是1国2制，是1国多制，对，太辛苦了。那2代回来接班。就已经是继承的事实嘛，他也没有办法很快的那个大力去改革它，只能够让这些前辈们好好的沟通，但每一个都有坚持他自己的一个本位的主义，所以那个时候我们跟各部门的主管用尽了所有的力量在跟他们进行这一趴的沟通。那第2个案例也是很有趣的，他们家也是7、8套啊，这个7、8套就是不同的系统。它有一个ERP 为主角的核心的一个运行的部分，但是可能还有买了什么 CRM 啊，然后工厂的部分啊，好多套啊，但是这其他底下这些都是又是各自运营跟独立，他们也没有整合，所以有很多的时候就是ERP 之下的东西又要再写资本，然后再到 B 系统再建进去，然后再到 C 系统里面再点下去。对他们也是很痛苦，然后我就觉得哇塞，这个实在是太可怕了。后来就是重新帮他也是进行一个辅导跟盘点把每一套的优缺点、功能跟他们的目的就进行一个盘点。盘点完之后，留下大概我们总共留，就说 ERP 一定有留下来，因为还有2套有留下来，其他5套我们都基本上都是停掉了，然后重新帮他们做一个整合。比如说，你说你 CRM 的软体，然后那业务要用的东西里面有品号、有客户资料，必须就是跟 ERP 关联的，这样才会资料建一次就好了啦。那最后报价单这边弄完了之后，再回到 ERP 里面产生报价单，所以就帮他们把这个流程给他重新梳理完毕。这个也是，但是太多系统在一起，但是各个都不相连，所以我们会花一些心力跟他们做一些沟通。那这个沟通，大部分业主们就是他如果有能力自己早就处理完毕嘛，就所以才会委托我们这个顾问来帮他们进行这样子的整合。好，
那再来第二个问题啊，是看到你们有一个服务项目是可以帮忙规划企业内部的培训计划，那想问大概会有什么样的培训内容呢？这个跟我们第2集有讨论到一些相关，当然也跟我自己的背景是有关联的，就是因为我自己历经了产销人发财跟资讯内经内控，所以以前在产业在待过的这些这个叫功能性组织的部门的时候，就是你是当业务的人，你就必须要会业务这一段的所有的行为嘛，从接单然后报价一直到出货，这整个流程上你必须要会懂的。所以经过了这些之后，现在我们跟企业的服务也是看企业的现在的痛苦指数以谁为主，或者是说他想要一系列去把整个产销人发财资讯这6大功能重新做一个重新梳理跟流程。那这个也是会跟我们的那个我上次讲过跟 ERP 有关系，也跟 ISO 有关系，所以这些就是一个培训的方向。我们把部门功能先把它强健起来，然后每个部门有它的指标，设定好指标，然后教他们怎么做事情的方法，依据什么样的程序进行它，透过什么样的表单跟流程把它绑在一起，让每一个部门都建制完毕之后，在建制的过程中 A 部门比如说业务部一定跟生管有关系，生管一定跟我们的仓管有关系，所以这个是一个脉络的延伸。那当然回归就是业主选择啦，他可能觉得我现在比较痛的是生管常务，他可能就从生管常务先开始着手。没错，对。那我们其实除了刚刚有提到的 ISO 管理办法或是生产管理常务这一块，其实我们之前也有开过一门课是教工厂的用户怎么样去做库存盘点仓储管理的部分。这些这样子的作业流程呢，我们最后呢也会再把它融合到公司里面的 ISO 管理办法，因为任何的作业在推动的时候，其实我们都要记得要及时的去更新我们的管理办法。那因为管理办法就是等同是我们公司的最高的宪法一样，那宪法下来就会有法律啊，然后行政命令、执行细节等等的，所以也是一样。当我们今天想要新增一个新的工作程序，那我们呢就先把规定给明定出来，当然会有法源的依据嘛，对，然后再会有一些相关的执行细节。然后这样层层关卡下来，就是从公司整个组织从上到下，大家的共同目标一致的时候，那这样子的培训内容才是一个成功的项目。好，那再来第3个问题想问啊，之前有发一系列短片在说现在有分很多种顾问，那你们有涵盖哪几种顾问服务呢？讲到这个就是刚讲，一般外面讲企业5大技能啊，但我定义它是6大技能，就是产销人发财还有资讯，尤其是现在是个数位科技的时代，资讯是企业里面非常重要的一环。那当然在 ISO 里面，其实它本来就已经有规定那个资讯循环了那我们在那个企业的内经内控里面，资讯循环也是个要件。所以在我这边，我们可以提供给客户的服务就是这6大基本的部门功能，从产销人发财跟资讯去进行一个服务的部分。好，那再来第4个问题是，有没有什么给传产如何选择合适的转型顾问的建议呢？这个其实是非常重要就是小编你问说，我们有个影片在说明有很多的顾问的分类，其中有一个比较容易去模糊到的，就是它叫做数位转型顾问。目前坊间好像我们听到很多都叫数位转型顾问，但是这个要跟企业主跟所有的业主们你们一定要跟你讲清楚，不要只看到数位转型顾问就认为他什么都会。虽然我刚刚讲说我产销人发财资讯都会，那是回归于是我之前的经历所促成我现在会这些东西，但不见得每一个所谓的数位转型顾问都会这么多。因此呢，各位业主们，你们在寻找顾问的时候要先了解这个顾问他擅长的项目。比如说有的人他擅长的是叫行销面的部分那他就是数位转型的行销这一段的顾问。那有的人可能很擅长的是企业流程的那个营运的那一块，所以他比较偏向营运型的顾问。虽然他也都叫数位转型，但回归本体就是你还要问他产销人发财资讯，请问您专责的那个领域是哪一个机能别的部分会比较好？先了解他的背景。现在当然也有很多从转师要跳转顾问，所以业主也要先理解讲师跟顾问他还是两回事，能够在台上讲课讲得很厉害，甚至有很多的群众学员那这些不等于他的顾问辅导的能力。可以讲课的人跟可以去实战的人，他还是2个面向。因此建议您还是跟他要询问清楚不要只看到他的简报 PPT 画出来贴了好多的那个很厉害的 logo 就觉得这个 OK， 没有，那个真的是
其实这边很真心诚意的跟大家分享，你一定要了解他的背景、他的过去，而不是只单纯就是他学术很厉害，在实战的时候，尤其是到企业端里面的时候，我们要跟的是现场的人员，或者是跟我们的业务人员、跟我们的 R&D 人员进行实战那一段的，那个是很重要、很重要的关键因素。其实我觉得顾问在选择上面来讲啊，其实还是企业主或者是我们的工厂本身要先去了解到自己学的问题在哪边，就是你要先想你需要什么，再去找相对应的资源去解决你的困难。因为很多人是因为看到说，别人也有，我也好想要，就跟我们买东西一样。很多企业它在寻求转型的途径当中呢，它有时候也会冲动购物，不小心呢就签了一个目前并不是很急着需要的顾问合约。那他也有可能因此使用了一阵子之后，发现说，怎么没有效，对吧？但是事实上不是没有效，而是这根本不是你的痛点。因为如果你很痛的话，恰巧你找的是对的顾问，方向是对的，那我想他只要帮你做一些些微的调整改善，你应该很快就可以看到成效。我们会没有看到成效，有很大的可能，其实就跟我们问第一题一样，因为第一题我们是有讲到说很多系统怎么整合，那其实有可能是因为你买你不需要的系统，那顾问也是一样，你会觉得没有效果，有可能是因为你签了你不需要的顾问，所以企业本身要去重新审视自己需要解决的问题，或是你需要的资源是哪些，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那刚刚也有提到，就是讲师跟顾问的部分，其实这一点我也非常感同身受，这个可能要再帮我忙一下保护当事人啊。像以前我们在学校的时候啊，对，老师好像感觉都很会讲，但是事实上他带我们到厂商那边去拜访的时候呢，基本上他也不太懂实际作业流程到底是怎么样，他也会提问很多的问题，然后感觉从中再去学习，然后学完之后呢，他回到课堂上，他又讲得像会飞天会遁地一样。对吧？所以我自己是觉得说，我们要寻找的顾问师，如果他本身也有在当讲师，那还 OK 啦。但是如果是找讲师来当顾问，这个就确实需要小心一点，因为我们也是曾经遇过一些讲师的前辈跑来跟我们求救说，我有客户他需要什么样的解决方案，但是我只会讲课，我没有办法陪他做什么样的改善。以上这个言论，这个是纯粹我梦到的所以之前那个温长成说，阿成就跟我讲说所以你就是顾问的顾问因为我是他们的救火队，顾问的老师。对。最后一个问题想问的是，可以给大家一个原因，为什么是选择你们而不是其他的顾问呢？回归就是产业经验，就是我在这个制造业40年的经验，历经了产销的发展，我想这是比较应该是说业界内少数有这样子经验的人。那我从以前的资本时代自己做生管的时候，用那个一张大大的章，然后这样自己画甘特图，自己去算量，然后控管进度，这个是练家子练出来的。一直到有系统的时候，我就知道原来系统是，所以我很爱系统，是因为它可以把我以前手工做的事情全部放上去，而且更快的帮我运行。那我走过这些的过程，这些经验是我的。比如说，我为什么在教盘点的那个技巧，我其实也去上过其他老师的课程，但他们都没有讲到这一段的原因，是因为他可能不是亲自盘点的那个人，但我是那个亲自去盘点的人。我们盘点完之后，还会在每一个容器上面贴上标签，我们自己还要做账本、账卡，然后预计要扣账的话都要去写这些。所以你有这样很完整的基础的历练，而且那个时间的历练不是开玩笑的走过了很多的年代，从资本到一个有系统化的东西，到现在数位科技行动化的装置，我们可以跟企业分享的那个过程是很多的。当然也不见得他全数找我们，他可以像刚刚阿成有讲到说，他一开始可能不知道他应该找谁，他连他自己是怎么个痛苦他都说不清楚的时候，需要有一个广泛性知识的人帮他盘点跟筛选出来。感觉我们有点像是家医科，对，先进来这边，我们帮你诊断一下，你可能是哪个方面的问题，然后再帮你转科转诊这样子。对，他想行销部会，他想要找哪一个老师配合，这个都 OK， 但是先回归他先检查一下他问题出在什么地方，该怎么做。那我们可以先给他初期的方向跟建议。那当然往后讲，他觉得那鲁豫老师也讲的也不错，是不是也可以来帮我们其中某一个部分？那个都可以进行后续讨论。对我来说，我觉得提供给企业比较适合他的方案，或者是说推我的方案，那是两回事。因为我们不会说
我就是依照把东西给塞进去客户端。我们一切的角度是以怎么样让这个患者赶紧身体强壮视为第一优先。我们除了过去刚前面提到的在工厂的实务经验及顾问辅导的经验，甚至是我们在软体系统的架构上面，我们自己去写程式，然后我们对于资料库的一些语法也都非常的熟悉，然后在串接很多不同厂牌的 ERP 上面有很多的经验。纵使有这么多经验，但我们也不会一定要去要求我们的客户说，你一定要跟我合作。我们认为跟每个客户或是每个工厂在交流的时候，大家都是像朋友一样。那既然我们把他当朋友，那理应就是他需要什么，我们手边有什么样子的人脉资源，我们就会引荐给他。因为我们相信有一个良善的互动，那后面呢才可以让这段关系走得更长久。这边也跟大家分享一个例子啊，就是前几周有个客户，他在海外总共有9个厂，4个国家9个厂。那我们在聊的过程当中，他也就是窗口还有他们的2位接班人也都有提到说，他觉得我讲的东西跟之前他请的顾问讲的东西很像，但是又不一样。那很像的地方就是解决事情的方法，就是ABC 要怎么做怎么做，但是差一点就是之前他们找的顾问就跟他讲 ABC 你应该怎么做，然后结束 close 就没有了。所以回归就是那还是业主自己要去做。然后我们跟他谈的过程是说，好，那我们知道 ABC 要先这样子按程序这样做，好，那接下来就是请他把各部门主管找来，我会负责跟他们做一些沟通。另外就是一个最大的差异点是，刚刚阿成有讲到，我们公司自己在写系统的时候呢，我们的出发点是以使用者的作业为主角，但很多企业在导入的时候，他们叫做买系统为主角。写系统的这些工程师呢，他本身并没有实际上工厂流程那些经验，他是用他的想象，就是说他觉得系统或者是操作流程跟画面要这样写比较好用。结果这个做法把这件事情拿到了工厂里面来的时候，作业人员反而不好使用，不好操作，或者说太过繁琐的操作，比如说这里要按了10几个动作才能完成一笔资料回馈，那对作业的人来讲太辛苦了。当我们强调就3个动作解决你工厂应该要处理的事情，因为我们现场的作业的我们都知道，尤其是像是台湾，我们可能外劳很多，或者是说年纪大的50、60岁的人，其实都还很多人在一级的产线上面。那这些人你要给他太复杂的操作的话，他们基本上是有难度的。所以如何在很短的时间、很少的动作把我们该做的事情给做完，这个才是技巧。今天谢谢工厂陈师说、工厂医生跟易瑞科技。我们的影片会不定期更新哦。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请分享、订阅、开启小铃铛。订阅啊，要记得订阅啊！下次见啦，拜拜拜。